因为青岛人，我以前从来没吃过海肠捞饭。回到青岛，点了一个海肠捞饭，我当时还说这是什么海肠捞饭？<laughs> 海肠能好吃到哪去？<laughs> 然后我吃完了之后，我确实就念念不忘吧。我想赶快回到青岛，赶快去吃海肠捞饭。你最近买过最贵的东西是什么？嗯，音乐，<laughs> 音乐，音乐。 对啊，做歌要花钱啊，很花钱，的确是。就我们做歌要花钱，拍 MV 要花钱，还有编舞呢，对不对？还有 dancer，是都要花。是是是。你出门的时候包里必带的东西是什么？证件。哦，不然优文真的不好。最近哪一道菜特别上头？海肠捞饭。哇，好好吃，我都饿了，我晚饭也没吃。那个海肠捞饭，那个海肠是脆脆的感觉，对吧？对，就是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形容这个事儿啊，因为我身为青岛人。 我以前从来没吃过海肠捞饭，我也是前一段时间几个月前、两个月前啊、然后三个月前回到青岛，点了一个海肠捞饭。我当时还说这是什么海肠捞饭？海肠,、嗯、海肠能 <laughs> 能好吃到哪去？嗯、然后我吃完了之后，我确实就是有点爱不释手。第一次吃这个，这叫什么海肠捞饭？哇，这个海肠捞饭真的不错，有一种卤肉饭加海肠的感觉。 好吃，我都想让我爸尝尝。真香、嗯！哎呀，就念念不忘吧。我想赶快回到青岛，赶快去吃海肠捞饭。好巧，我六月份是飞到青岛去采访白举纲嗯，哦、采访完了之后，我就在青岛哪个地方我忘了，一个餐厅，嗯、我们点了一个海肠炒韭菜哦，特别特别好吃，是的，是一盘我全部都干掉了。是的，是,的是,的是的，你看青岛的魅力啊，<对>青岛美食的魅力啊，推荐大家都要去尝一尝啊。 自己会刷什么样的短视频？嗯、其实我不怎么看短视频，觉得浪费时间。确实，对于我个人来说，我只是比如说我发短视频的时候，发的前后我看两眼，然后我就关了，就不大会打开，因为我不想把时间都花在刷短视频上面。是，对我个人来说，吸收的养分没有那么大，所以我就还是想把这个时间留给我真正想做的事情。嗯、本来时间就不够用。对对、嗯、<laughs> 对，对对 <laughs> 自己喜欢用的表情包是什么？ 我也不用表情包，我顶多就是微信里的固定的那些表情啊，就是他软件里面本来带的那些常规表情。哪一个？啊、呃、看心情吧，要不然就是那叫什么咧嘴笑啊，嗯、啊，要不然就是什么不是大哭啊，那叫什么笑哭啊，就是闷嘴嘴、啊、要不然就捂脸、啊，<laughs> 就类似于这些，看当时的一个一个事情发展的是什么样，我需要用什么样的表情吧。